有点当头，我是维尔。自由高照，我是秋子。是，今天是8月8号星期一，全新的一个星期。来，我们要谈一谈的这个第一个新闻呢，就是关于哺乳，哺育母乳啊。其实8月1号到7号呢，其实是一年一度的国际母乳哺育周，所以全球有大概120个国家的女性呢都有参与。这个以母乳哺育下一代的母亲呢，都很积极的参与活动，在倡导这个哺育母乳有什么好处哦。不过在哺育母乳这个动作啊，或者是这样子一个概念，其实在东方社会呢，它不算是一个很新鲜的事情，很多人都有在哺育这个母乳，只是说在现今这个时代，很多事业女性可能基于不太方便，也可能担心说这个身材走样啊什么之类的，就没有进行母乳哺育。其实母乳哺育对小朋友来说呢，是一件很好的一件事情哦，因为它的这个营养是非常的高的。可是据我所知，现在的情况其实好多妈妈都选择用哺乳，他们都知道哺乳对小孩子好，而且他们都说就是喂哺乳的话小孩比较聪明。真的是，这个还真的是，因为母乳的这个营养价值会比一般奶粉来得高，而且通常不会担心有，比如说像早期有这些黑心奶粉啊什么之类的吧，对不对？你母乳不会，除非你母亲的身体状况不太好，不太允许，这个也许会有一点影响。那除了这个情况之外呢，基本上母乳对小朋友来说是一个最佳最有营养的食品。不过好可惜的是，我妈妈是没有母乳的，所以所以我从小是没有母乳长大，我弟弟也是。我不知道是为什么情况。有没有觉得自己变笨？有没有觉得自己比较笨？没有反正觉得自己好聪明哦。没有啦，开个玩笑。其实是说母乳哺育呢，基本上是一种这个可以推广，除了让小朋友更好的营养之外，它可以促进母子之间的一个关系。对，是这个非常重要。而且我听说就是喂母乳的小孩呢，其实他跟他妈妈的关系就会特别的好，因为他们有一种 connection， 有一种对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可是他们就会好像就是跟妈妈有一种就是一种联系哦。就是那种亲子联系吧。这个是分割不了的。对，这是一种 nature 啦。是他，所以我说他除了可以增强宝宝抵抗力之外呢，然后您的新生婴儿脑部发育可以获得更健全的发展，最主要还是说刚才你提到这个亲子关系这一方面的促进啊，这个很重要。好，那我们转个焦点，先看一看这个泰国的公投。泰国也来一个公投，公投什么呢？就是这个新宪法。那在星期日的时候，也是昨天呢，泰国就针对这个军政府支持的宪法版本进行公投了。届值大马时间就是昨天晚上8点多的时候呢，计算91%的选票之后，选举委员会呢成员就公布说，有61.5%的选民呢是支持修改这个宪法的，38.44%是反对的。那军政府呢提出修宪法的法案呢，应该是获得通过了。那这个选举委员会的成员叫宋猜的，他就表示说，这一次公投呢，投票率仅有55%，换句话说，出来投票的还有一半是没有出来的。这个的话，不过据我所知，好像是这个巴育呢，他好像有派这个传单，但是派的传单呢，其实不足以让所有的泰国人民知道这个公投的这个背景是什么。对啊，所以这也是一个问题哦，因为你的公投出来投票率竟然只是55%，换句话说刚刚好超过一半的人民而已啊。那剩下一半究竟支持不支持不知道，甚至他们可能也不太熟悉这个公投是怎么一回事。对，而且其实整个公投过程让我有点疑惑，因为他一直在打压这些异议人士。对对，然后就去抓这些异议人士啊，像是如果你上街去告诉人们告诉他们的人民这个东西有多么的不好什么，他就把你给抓起来。对，但为什么他们会那么关注呢？其实是因为这项公投呢是主要啊是2017年的总统大选和未来军方政权的地位铺路的一个动作，所以呢这个军方政府或者是现在政府呢，他们都比较说是一个很关注说这个成绩出来是怎么样，如果现在人家支持的话，等于是说
未来的这个军方政权呢是获得了比较大的一个支持的。对，因为现在就是说，其实他公投的目的呢，第一就是问这个他们的选民，你是否接受宪法草案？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国会上议院是否应该同国会下议院一样有选择总理的资格？而其中一个比较惹争议的呢，就是说军方完全指派250议席议会上议院的席位人数，也就是说这个上议会呢，完全就是由军政府指派的。是没错，所以你看像这个整个公投里面呢、包括英乐还有这个民主党的领袖啊 RP 十都持着反对这个意见的，而且一个公民自由联盟的这个加图郎呢就表示说，这是军方呢是只赢不输的一种公投，其实军方肯定包赢的。那换句话说什么，这个整个选举呢是对军方占有最有利的一方，那如果是这种结果，他表示这根本是一个不公平的一种选举嘛， 对吧？这根本就不是公投啊，你干脆就自己决定 OK 好，我修宪就好了。是 啊你这个你所谓的民主，因为这个巴育就说那你如果你们通过的话，那我就给你们一个民主的国家，就是我会进行选举，可是这个公投都不民主啊。对啊，所以这个公投如果现在已经通过这个新宪法的草案呢，它有可能另外情况是这个军事执政团呢会借此把他们对泰国政治的影响力就合法化，那这个情况已经在逐步实现了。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泰国的政治动荡呢是已经非常久了，这个历史是一路来都有的从过往无论是红三军这个执政的时候到现在为止啊，都两派红三黄三军在吵，而且是这个对峙的状态到今天为止都没有改变。那自1932年废除这个绝对君主体制到今天为止呢，军方夺权已经12次了，那新宪法现在通过了，那将是泰国的第20部宪法。那目前泰国在过去几天呢、有这样的宣传之前呢，就公投前夕呢，就有一些你像你说的就反对修宪有一些人就被捕了，对不对？对啊，所以像这些人到目前为止呢还没有更多的消息，他们到最后是被释放出来呢还是怎么样，但是我们可以知道说在这前夕呢也有听说有传出了一些爆炸案。这个就是在泰国南部呢，就是耶拉府巴南沙达县，就星期五的时候就发生了5起爆炸案，然后是造成了四个人受伤，其中呢就是有一名包括一名只有4岁的小孩子。这个泰国南部甚至是听说有5连爆啊，5处不同的地方发生了这个爆炸。是从星期五晚上8点多开始啊，就有不同的地区在巴南沙达县连发生5次的爆炸。所以在这些爆炸案发生过后呢，警方就提高了警惕，甚至这个曼谷的警方呢还派出了大概20万名警察呢，就维持这个治安，甚至希望能够进一步制止这个爆炸案的再次发生。只是我质疑这个爆炸案的背后动机是支持这个新宪法还是不支持这个新宪法呢？我们也不知道究竟他是支持还是不支持，但是很肯定的一个点就是趁火打劫，而且甚至是搞不好根本不关这个新宪法的事情。对，不关这个事，是人家只是比如说有一些恐怖袭击分子或极端分子，他们就借用这个投公投的机会就制造这样爆炸和混乱，这可能性还存在的。毕竟你公投的时候，你公投前夕你有很多宣传活动，然后在当时可能也会很多人出来去选票，虽然说只有55%的人民出来嘛，对不对？但是55%，全泰国55%也挺多了，对不对？占了一半的国民了。所以如果有这样多人出来，那也正好是应了这个极端分子的这个目标，也是目的，他就希望制造这种混乱了。那其实不在泰国也是发生这样的事情，其实在里约也是发生同样的事情。对，现在是那个奥运会嘛，巴西里约内罗 Rio de Janeiro。对，然后里约好像是全世界蛮著名的犯罪城市是吧？可以这么说吧，因为巴西很多人都看成是有很多这些罪案在当地发生。然后你又发生奥运，然后你又有奥运的话，基本上里约他应该加强他的保安，但是呢就传出
里约的宝宝一直是频频出包的，就是出现状况，包括脚车赛的这个场地出现可疑被包，然后导致要警方呢出动拆弹专家来引爆，还有就是枪匪在体育场附近被击毙，让人就是非常担心奥运的安全措施呢是否是足够的。所以像这种比较大型的，无论是运动会或者集会，还是说有一些活动啊，有那么多人在一起的时候，那保安措施一定要做好。如果不做好，还真的在全球现在笼罩在恐怖袭击 的情况之下，对，你必须要有这样子的安全措施，让参与的人会觉得心里比较安心一点。对，但是我们也知道说，其实像这些极端分子啊，他们如果真的要做一些袭击或者动作，我们还真的拿他没办法，因为他是一个人，你也查不了。嗯，在这种情况之下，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警方是一直处于在一种蛮被动的一种状态之下，就是你要先制炸弹，然后警方还会引起关注，然后才快点过去。那我们身为一个我们身为人，其实是处于暴露在一个蛮危险的情况之下，但是里约呢，如果他可以解决好这个事情的话，算是对他的这个犯罪城市的形象会有所改善。这个当然，不过还有一个形象可能也不容易改善了，就只要有任何的大型活动举办的地方，他那边的什么卖的东西啊什么都会涨价，对，肯定翻倍。是啊，我就举个例子，别说这个旅游业，就比如讲像前天不是周杰伦的那个演唱会嘛，大马演唱会，是啊，我身边有些朋友去看了，然后据说当附近的这些停车位啊，一个位置可以停一个晚上，是你知道多少钱吗？50块令吉吗？对啊，最少50块钱。最少50块。听说还有更高。听说还有更高的。我没有获得证实的这个消息。Okay. 听说还有更高的。我是看到有人拍那个船票上来，放在 Facebook 上面，然后是50块令吉，停车费。我觉得好夸张哦，就坐地起价，水涨船高啊。那现在情况也是一样，你想想一下，单单一个演唱会在马来西亚这边只是一个停车位都可以收费50块钱啊。你想想像在里约，它这个奥运会全世界都关注的一个地方，全世界都关注的一项盛事，那你想想看当地的一些东西是不是在翻倍呢？对，肯定翻倍，根本就在宰人了啊！不趁这个时候，趁什么时候呢？就是趁大家游客来的时候啊，又体育又这些健将啊来的时候，当然就趁这个时候好好的捞一笔啊！甚至哦，不只是你卖东西可以捞一笔，甚至在里约就妓女也可以捞一笔，是，甚至就是为了这个妓女呢，可以好好服务呢，甚至他们这些这些他们的妈妈赏这些人，还包吃包住还包接送呢。哦，意思是肯定有这个市场啦。嗯，对，如果没市场的话，他们也不会这样子来做。这你看啊，就是吃喝玩乐性都变成了一个基本需求了。现在，所以如果有这样大型的活动呢，那也是很多在从事这些性交易的人士呢，可以多赚一笔的。但是还是要再提醒这些朋友吧，哈，就是要小心了，不要带着病回家还是怎么样，毕竟这个也还是有一定的风险的，对，该有的安全措施还是得做的。是，那我们再看一看这个菲律宾的消息。那菲律宾这个杜特地呢，其实最近就是打这个什么呢，反毒啊，反倒很厉害吧，对对。所以目前呢有150名官员呢是涉毒的，甚至这个菲律宾总统呢就点名要他们自首了。那如果没有自首呢，他就发出了这种警告，说自行面对后果。我们知道之前呢，菲律宾总统这个杜特地呢，他允许就是让警察动用私刑，就是把毒贩杀死吧，对不对？对。那现在他用这种，我听起来像是有一点恐吓似的，你不自首，那你自己要面对这个后果，因为他根本不在乎人权啊，他说。其实我觉得杜特地他以他的这种情况，他好像真的是以自己的形式在做事情的，甚至还骂了这个驻菲律宾的美国大使伪娘。而在菲律宾呢，其实伪娘，如果一个人骂一个人伪娘，其实就是带有讽刺，然后非常气愤的时候你才会骂的。是，所以他的做法都是我行我素的，
你看他在他除了这样子骂他们这个美国的官员是伪娘之外呢，他甚至就是说，像我刚才提到这个涉毒的事件呢、哦，他直接说到明了，格杀令会一直存在，直到他任期的最后一天。如果我到时还活着的话，哇！他特别强调这一点哦，就是说，只要有他活着的一天呢，他任期的一天呢，他格杀令会一直存在，而且。我刚才说了，他直接说到明，我不在乎人权，相信我，其很实，有霸气哦。其实我觉得他的这些经典名言呢，我们电影人呢，就是这些电影人呢，应该好好做一个记录，可以拍一部电影了。这些都是很经典的电影台词，我觉得这个真的很有霸气耶，这句话，我还记得好像我在网络上也看过有人就 quote 了普京的一句话。他是说这个，我没记错，好像是这么说的。这个对付恐怖分子的时候，他说，这个打击这个罪犯呢，是他的一个责任还是怎么样吧，对吧？对。然后至于这个罪犯的，我他的意思就是说，总之我就是把这些人抓起来，然后我就惩罚他或者判他死刑。那至于过后的事情呢？这个是交给上帝或者阿拉去处理的哦，那一这句个话，原对来吧？就是普京出来的，我没记错，好像是普京就说的是这一番话。应该是说就是原谅你是上帝做哦，对，网上流传这么一句啊，话，对对原对，谅你是上帝做的事，而我要做的事情就是让你把去你见上帝，啊，对，就是这句我觉得吧，很有霸气耶，这这句句真的话，好经典哦，我到哦。现在那根本是我名言呢，可是我还是不知道原来是出自于普京啊，我啊。没记错，应该是普京。所以我想说，有很多这些政治比较强硬的人物呢，他们有一些话语，有时候虽然听起来是很霸道、很霸气，甚至不近人情，也甚至可能没有人权可言，但是实际上，有时候你再想一想，你不采取那么强硬的手段，有时候你还真的没有办法达到那个目的，甚至，对。你对付一些已经丧心病狂的人，或者已经是失去人性的人，那你要怎么样？你没有办法，你只能用在非常时期，你只能用非常手段。当然，对，我不会认同说，或者说他一定是对，还是一定是错，我只能够说。就每个人的标准是不一样，见仁见智。只是我还是非常认同一对，个东西，非常时期有时候需要非常手段的。